大家问千万二，大家要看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俗语咧讲，天机不可漏泄。字面的意思就是讲天机足神秘，袂当讲出来，卖当讲是秘密，袂使互人知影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漏泄的泄，读书业泄第八条。这个泄本身就有漏意思，像讲天棚漏水，卖当讲是天棚泄水；有一寡粗肥较会漏水，咱卖当讲是泄水。另外，个豆油会漏出来，会使讲是豆油泄出来。漏汗，古早嘛有人讲是泄汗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就是咱头前讲到的泄水，意思就是漏水，卖当讲是渗水。第二个词读做漏泄，意思就是甲消息或者是秘密风声走漏出去，卖使讲是败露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阿明因兜的大厅天棚泄水，大家无用咧渗水。结果因小弟煞漏泄消息，甲同学讲因兜现主时正做水面落雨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泄第八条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